光今天点解带点苦闷，连风都感觉孤独，难道世界某个角落又有离别发生，或者觉得今天有点不幸，点解会有些事这么不平等。如果你已经问过，如果你觉得哭透过，如果你已反省过，所有答案其实在心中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伤心开心只是个平凡人作物，何苦将它放大，美女也可因此变妖怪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就算心里有团火烈到你想嗌，明知以后某一日始终会忘记晒。醒过，所有答案其实在心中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伤心开心只是个平凡人作物，何苦将它放大，美女也可因此变妖怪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就算心里有团火烈到你想嗌，明知某一日始终会忘记晒，有太多胜负，有太多爱恨，如一生中都费尽力气去笑去喊当然好，但有几双你应该知道，世界最完美遥控是你和你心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伤心开心只是个平凡人作物，何苦将它放大，美女也可因此变妖怪，别再被情绪打败，就算已经很坏，就算心里有团火烈到你想嗌，明知以后某一日